红军部队兄弟姐妹，大家晚安。过两天就要交棒了嘛，就中东最八年，这几天四国去巡，四国去专访。专访里面一个关键话就是说，大家都说我是无能的中东，我足不服气。啊，他为什么不服气？他说你看看，我就任免签164国，我做到连 WHA 过去38年无人法度到，台湾连续去7年，我甲中国的和平做到偌水拄偌水，但是这是因为咱的内阁未晓宣传，害我去用委屈，去用玩弄。这就是马英九最近要讲的。简单讲，我是一个如此好的总统，政绩如此之佳，为什么大家说我无能？我不服气。好，你不服气，我们来看看社会还有我们评论员。对伊也不服气，服不服气？那我们在这里跟各位介绍，现场郭台铭，台湾立委庄瑞雄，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过来女美抑郁作家，我们的曹长青，大家好，国民党文传会副主委李明贤，大家好，过来资深财经记者蔡玉珍，大家好，资深媒体人翁水蝶，大家好，大家好，来我们来看看，他真的不服气，他是真的认为自己很棒，我们看看他怎么说。访视板桥荣家和退伍荣民长辈们排排坐，来一张大合照。距离卸任日子剩没几天，总统马英九跑行程依旧马不停蹄。总统，外界有批评说您能力不足，是不是觉得不服气，要平反一下呢？面对记者提问，不说就是不说，倒是前一天面对媒体专访，马总统强烈反击，还说要批评他的人具体说清楚，不然他不服气。他们如果认为我很无能，哪一样东西无能？有没有说？我请问啊，我们在外交上啊，断交一个国家，然后164国免签，我们过去哪一个总统做到过？两岸之间啊，以前即使李登辉时代有飞弹的危机，陈总统时代。也有其他的冲突，在我们这8年来，相对来讲是最和平的。对你说我无能，你觉得我听了会服气吗？面对镜头大吐苦水，还拿前任总统当比喻。如果他们很有能耐，那前面38年在做什么？反击无能说，新北市长朱立伦则忙缓颊。历史会有自有评价，一定有一些正面的部分，也有一些我们不足的部分。我卸任之后，只是离开总统府而已，没有离开台湾。还会继续的来关心大家。在台上调侃自己一番，马总统卸任前难得细数政绩和委屈，希望外界不要对他再有误解。好，他不相信人民的感觉，我们就顺着他的路来讲。水调，免签164国，前面总统做不到。WHA 连续7年咱参加，别人做袂到。观光人口去年增加到将近要180万，全世界第一名，无人做会到。这么好的政绩数字都给你，你们怎么还说我无能啊？这个如果台湾有100多个国家让我们免签，就是因为全部都是马英九的功劳啊。那我请问一下，那香港100多个国家给他免签是什么意思啊？什么意思？这是之前。前人种树，后人乘凉，再加上台湾的所谓的护照晶片卡，台湾进入护照晶片卡，使他的这个等于说啊，仿效被模被仿造被伪造的这个几率降低啊、当然，我们很多的外交人员的贡献，有的还有我们台湾人民的很多的素质高，有的，所以这些使我们大家可以得到这样的一个等于说成果啊。那至于外面人说他无能，他不服气，我也不服气耶。那我真的不服气，你骂马英九无能，我不服气，应该是无能到底，你知道吗？怎么会是无能呢？你说那个帮不了，我要旁边加个平方，你知道吗？怎么一个被人家骂无能的人，举世都知你无能，那你告诉我不服气，你们为什么说我无能呢？你的无能到什么程度？你让中国国民党，你知道吗？105年，中国国民党105年以来啊，第一次输个痛口，政权没去啊。连治权嘛没去啊，立法院存35席，然后呢，连地方各县市都数干了，头头头坏坏坏连三坏。然后你告诉我说，哎、这个我不服气啊。刚刚是蔡正元所讲的话，对不对？问题就在这个地方啊，他到底做了些什么？你做了些什么还要我们讲啊？你知道吗？他在国外说，我带着钢盔往前冲，我被好令台湾人登大郎，他马上把你油电双掌，你知道吗？你们才刚让台湾人尝啊这凄惨美。我跟各位说，右脚跟。后有点问题，然后左脚跟也要修理，这是什么？
这是他2012年的时候竞选的那本册子，是里面有一个鞋匠说，马英九特别下一个条子，光皮鞋啊，要把布鞋、慢跑鞋啊哪里啦或怎么样了，要怎么修，要怎么修啊？意思刚好哦，他补了又补啊，修了又修啊，实在是很节俭这样子。我肯定他的节俭，可是你知道吗？在这个节俭的背后，因为今年国务机会3到4千万开干打打打，执行率99.9%，你知道吗？他如果对国家的大事有这样的话，他如果对自己捐一半薪水有这么高的达成率的话，我搞怕婆啊！那人观光客给你给你鼓励一个，不给我爆发班呢？重点来了，你说观光对不对？哦，请问你，请问你，我们台湾的观光追求的是值还是量？重点在这个地方。我讲不客一个不客气的啦，因为我在陈家旅行社工作过3年哦。观光客赚的是看，不是看这个今年、明年。而且观光客有个很重要的问题，就是所谓的排挤效应。你看香港以后，香港最近也是做大陆的所谓的陆客大量的减少嘛。可是香港有些人是非常高兴的，为什么呢？因为香港很多的人生活品质，因为这样回来嘛。马英九到底是无能到什么？我告诉各位，我以前还开始的时候还写个马语录，你知道吗？后来我就懒得写，因为太多，你知道吗？真的太多，我把你们当人看，对不对哈？然后呢，鼓掌，这个鞠躬要算秒啊，然后太多太多了，罄竹难书了，一直包括正所税让台湾的股市蒸发到，我敢不客气讲，我一斤跟他扣，一斤跟他扣。买卖投资股票，我寒暑假可以带孩子免费去玩，就是因为马英九的正所税以后，我都没送，我都离开台湾股市，很简单嘛。你去问问这些散户，你的正所税造成人家多大的伤害？还有这些太多太多太多二代健保补充保费向政府领头去抢老百姓啊，然后呢抢太多，共抢到500多亿啊，跟你干不挂这政府的德政啊。你做了太多的事情了，那你现在反过来说我不服气耶？您这样经济管，他就随便举几个例子，还举了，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他说这时候媒体专访竟然还举了一个所谓的米酒降价，对不？拍谁？那是罗淑蕾，你给人罗淑蕾，把龙的病我弄生歪，鬼也靠民党所有人提案弄生歪，马英九一个人哎，是马英九到底做了什么？功过盖棺论定，当然有人说他做了哪里好，马英九做了很多好的事情啊，为什么？对不起，请容我简单的一件事情，他让海峡两岸的。海峡中线本来没有，大家有一条默契看不见的海峡中线，人家不会越过来。是 M503航线直接就给你过来了，清盟打侯东海和平协议直接整个台湾包进去，还到你花莲外海的太平洋。然后它促成了三高，物价高、房价高、民怨高。所以利用物价哈，两天就要落台啊！咱台湾现在吃水果贵贵贵贵贵贵，我相信每个在电视机前面看电视的家庭主妇，你们心都在淌血。当然了、啊，你可以理由说啊，都不啊都啊都不落雨，雨落伤多，啊落落伤寒衰哦，啊都啊一盒包一粒40块，一支金针20块，安那多难，能够怪我吗？当然不能怪你啊！可是你身为总统，你怎么不会去协调？你要怎么弄，让老百姓可以用冷冻的、进口的，那吃比较便宜的？你连这个你都不知道，你现在告诉我，你不是帮不了，这不是帮不了，什么是帮不了？好，马英九其实他一定知道民间对他的评价是什么，他才会到处去讲我国不下败。那我们看一下民间的评价到底是什么？我们看今天最新的一个台湾智库的民调，我们看看马英九施政表现。哎，看一下哈、哦，给他0分到20分有28%，给他21分到40分12.78%。给他41到60分，这都不及格哟，是36.5%。阿春呢，60分到80分呢，23.18%。还有人81到100分的，给他4%，平均给拢总48.2%。哎，在哪48.2%对好来讲，这不是当掉，这是死当，连补考的机会都没有。但是各位朋友，马英九怎么说？哎，明显马英九讲哦，为什么我会这么糟糕？是因为内阁宣传政策不够，使得他所做的这么好的事情都没有，真的只是因为内阁宣传不够吗？别念遐办嘛，正常念就好啊。包括今嘛，你就一个鹿茸耳听袂到咧。卖啦，卖甲哭啦，我感觉恁个哭，恁个把哭手存两公尔。我感觉我想爱感谢。我们已经开始怀念他，你不知道。嘛，想爱感谢马总统，啊，想爱怀念马总统的是瑞德哥了。瑞德哥每一辈你客气辈你，你在探多少？你错了，你这样讲是严重的污蔑我。他从他当台北市长开始胡言胡搞乱搞的时候，我就开始批评他了。对，所以你可以调出来，你这样是严重的对我人生的污蔑。你怎么可以讲这种话呢？你当成国民党的文传会副主委啊？对了，你可以去帮马英九辩护嘛？
你我讲啦，真正啦，你足侪人哦，照三顿来问哦，八年真正没假安尼哦，我讲真正是照三顿来问没啦。啊，马总统有一做好做无好的所在嘛，啊，干嘛要给他一个公平的评价啦？确实有做不好啊，也有做好的地方嘛。第一任，你讲第一任，你若讲伊完全无能，第一任可能就无多连任了嘛。2012的用挂落来嘛，所以第一任你咧讲，伊第一任一个把蔡英文盖棺承受嘛。啊，第一任处理大埔案的时，处理国光石化加其实个干嘛？社会争议都在他任内有处理掉嘛？我感觉是第二任连任以后一寡出问题啦，处理邮电双涨、正所税，虽然方向伊对的，按哥伊个时间定了无好嘛。啊，所以马总统迄种连任的时光，带着钢盔向前冲。不是，明显刚刚讲，你认为人民真的是冤枉他的？你是认为是这样？就是马英九的公开的，是不是这个样子？当然啦，讲做了就好诶。过去国民党2016就会连任嘛，啊，当然政绩是国民党输起迄个输起执政权的足重要的一部分嘛，啊，当然宣传伊认为是一部分嘛，啊，你讲名嘴也叫三顿没有无，还是有嘛，遐济啊，大家这样熟悉啦，卖讲有讲较歹无歹同款，讲话也是爱照话啦，对。你也是照三顿问，你有予马总统公平的评价无？敢有讲你讲好的全部咧骂歹的嘛？我看有当时啊，真正改扭曲去啊。曹金兄，照他的说法。对马英九真的是不公平。那我比较赞成这个李明贤先生刚才说的好，我们要对马英九总统卸任之后有个公平的评价。那马英九总统说了，你们说我这个这样无能，我能服气吗？他说了一个理由，你们没有用数字说话，你们不懂得数字，不了解数字。那我们看个几个数字哈，这是台湾一个比较有公信力的各方面调查。第一个经济上，李登辉总统做总统那几年经济发展率平均每年5.81，那陈水扁做总统4.86，平均八年；马英九做总统平均八年2.81，5.81、4.86、2.81三个数字，大家看得很清楚。这是他有能力吗？第二个，我们看看刚才这个王瑞德先生谈了这个物价上涨。我从美国过来，这个到台湾，我们喜欢吃水果，感到吃不起水果，香蕉、苹果都这么贵啊。那台湾有很多我们中国大陆没有的水果，像释迦。一开始说释迦，我以为释迦牟尼的，没有，我们从来不知道，都那么贵。包括你说房价，年轻人的房买得起房子吗？在台北，现在咱年轻的失业率达到100%多少？达到12.63%呢。但是马英九说啊，我们连续7年参加世界卫生大会啊，阿扁没有，李登辉也没有，哇，他很骄傲。而且这个实际薪资、实际收入已经是倒退到过去15年之前，这是经济上，这是数字吧？我们要数字说话。第二个，法律上。司法上，现在全台湾2300万人民经过民调，84%不相信马总统这个执政下的这个司法，是包括对陈水扁那个案子的政治干预，不相信呢。我们再看看外交上，那马英九总统非常自豪，外交上我只有一个国家断交了。但是问题是那些小国，我在别的节目讲过，那不是非常重要的。你用钱跟中国来竞争，跟共产党政权竞争，你家100万，他200万，你200万来回来变来变去。你在外面有没有观察台湾国际地位有上升吗？就是说你根本关系上没有，你那个小国用钱买了不是很重要，重要是三个国家发展关系。第一个就是美国，就是自由世界的旗手；第二个是我们亚洲最帮助我们台湾、对我们台湾关系最好的日本。那马英九逢日必反呢？这个我来这几天，简直今天龟山岛，明天太平岛，明天什么什么中之礁的，倒来倒去就是想反日。那个在欧盟，再一个包括民主的全世界最大的按人口的民主的印度都没有啊。但是我们看看经济、外交、司法这方面都没有啊。所以指标民调是台湾比较有公信力的，是他认为现在对马英九不满的、反感的全体选民56%，是中间选民56.9%，这些都是数字啊。我们要数字说话，对马英九总统有个这样公平的评价。是，玉珍是。我们也来一个几个数字吧。对，因为其实刚曹老师有讲到几个部分，我觉得今天最大家最有感的数字是他在8年前讲出来的633。他说呢，如果633没有达到的话，那他要捐出他一半的薪水。所以呢，有很多人要求他在5月19号以前，因为633已经彻底跳票了。跳票了之后，你毫无戏言嘛，你就是要捐。那请你捐出至少有2277万，人家都帮他算好了。所以至少他在卸任的第一件事情，请你捐出你承诺的633跳票一半的薪水。是，那除了这个633跳票之外，其实刚曹老师有点到几个部分，他自己很自诩
哦，什么160几个国家免签呐？哈，其实那个真的是趋势。可是呢，我们看经济数字，看经济数字里头就是 GDP， 这个很明显的在扁政府时代，你说，哎，我刚好碰到2008年的这个金融风暴，那当时扁政府的时候也有类似的状况啊。那你不能够说 OK， 我有金融风暴，金融风暴那时候不是发了一堆消费券啊，没有用啊。你拿出经济，你拿出政策来救，不好啊。结果嘞，个股呢？去年第四季还负的，是好。那另外呢，这个实质薪资那更不用讲。哎，我最近哈去在听到很多过去，就是过去哈薪水是我们的1/10、1/10的中国大陆的年轻人，他们现在怎么讲？哎，你们的医生来我们这边，8万块的台币直接乘以5。就是直接换成人民币，所以为什么我们现在有那么多的人才流失，都是因为整个实质薪资是倒退的，也就是我们现在很多的人才留不住，是这个整个的实质薪资到至少倒退16年，那最低工资又不用讲哈。那另外这个失业率，最新的这个2月的失业率是3.95%，我刚刚有讲633，你没有一年没有任何一个数字低于3的。好，尤其是青年的失业那更严重。那另外最严重的是出口的15黑，以前都说什么哦，要叫大家买这个国产的宏达电手机，现在谁敢买啊？所以你就整个的政策是错误的。所以现在呢，你说整个出口连15黑之后呢，这个比金融海啸的时候还要更惨，所以他拿不出任何一张他直接有做出成果的经济上的成绩单。所以讲，徐宏兄，这数字哪拢退出来了吼？潘先生，164个免签，你是要叫贵气？我那得蹦墙机，得蹦机啊！所以讲啊，春两公实在是要叫，我回应明显的是讲，无人要叫马英九了。是你妈，你都家己你都不甘寂寞，你把它跳出来，上面你都不服气，是啥物人去故意讲要来攻你马英九？你叫他看，你去走出去，一般民众会开始问，一定小英要起来，这机会起来呗？大家在想，蔡英文520要上台了。救得起来嘛？每一个人就在问你，哎，经济会好呗？你讲现在已经歹到几代，我告诉你啊，啊，所以你蛮有跳出来讲说你不服气，他当然蛮有当然可以不服气啊。伊人讲我外高诶，上面恁讲我无能，我一个薪水4-7万，我肯被4-8万的。对啊，就搞诶，他也很厉害啊。啊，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说，马英九其实他前面的几年哦，尤其是政治人物到了总统。已经攻顶啊！你知不知道？你都顺住，那慢慢那蛇了，人就别插你啊！春节两天，啊，你就出来开一个不甘寂寞，再开一个记者会，你又聚焦了，当然人家开始要讨论你。你说年轻人一点骄，少年人一点骄，你讲这事业，你啊这无头人一定爱骄嘛？因为少年人去事业都特别管的时候，他为什么不骂你呢？另外哦，你注意把他看哦，你台湾的景气到这样子以后，大家好不容易。心里头沉淀的，很多外零星欧贝啊，你马英九你彩色了几年呢？你走下来，慢慢归趋于平淡，这也很正常啊。所以我会认为说，马英九你今天跳出来这样讲，也许他很不服气，但问题的是讲，盖棺论定以后，大家已经叫你讲是讲，哈，这个无路用，我不要插你啊。一般咱的老杜来讲，这无路用，咱不要插你。啊，不是。啊！不爱插你的时候，你敢跳出来跟人叫两句啊？我那公家气不不，你讲我讲我无能，我哪会服气呢？马总统期待应该跟社会大众来对话，就是说我这几年哈，至少我虽然你们认为我出卖了主权、矮化了主权，但至少马给嘛，客淡薄啊，等来的讲，这辈你个加稳定啊。所以把主权矮化以后，你来对照说两岸之间的一个稳定，民众有所不满，那你稍微讲一下，取得一个平衡，倒可以这样讲。是，但是你去讲说，嚯，这好像大家都冤枉你，公家你干枯背背。这两天啊，吼，总统我在想哦，老师你今天没动作，你不爱叫，跟两天你别个叫，没你个明天又跳出来，你也不知道要搁讲啥，何你叫啊？是，所以有时候人哦，当他不甘寂寞又掌握这个权力的时候，你真的拿他一点办法都没有。所以就因为如此，他认为说我哪有无能？稍微讲两句话，全国我就聚焦了，哪会无能？这一点马英九你不得不称赞他了。是，因为他不服气，咱第一讲好气啦，过两天咱这段先到这，休息一下，后头继续。多谢。好，阿扁有影是甲马英九永远绑在一起。为什么？马英九今天去视察国防部，伊讲哦，我来看国防、看国军209次。阿扁几届？伊讲110届。阿辉啊，话白
131盖，我209阿扁啊，200次不到，李登辉200次也不到，所以我马英九最重视国军。那如果最重视国军，为什么会有其他的问题？我们先看一下，他说他最重视国军是怎么一回事。马总统任内最后一次视察国防部，军方特别为他制作影片回顾8年过往。只要有官兵戍守的地方，就有马总统亲切慰访的身影。统帅的关怀与期许，让官兵倍感温馨。细数任内功劳，让马总统看得目不转睛。尤其是去年到海军陆战队66旅夜宿，隔天清晨跑3000公尺的这个画面，更让他感触深刻。这稍微冒了一点险，因为以前美国总统卡特也跑过，不过跑一半不幸昏倒。我会永远怀念这一段我的军旅生涯，它使我成长，使我成为一个真正的男人。马总统炫耀自己体能，竟然拉美国前总统卡特下水。不过总统啊，您忘了吗？前年参加路跑活动时，抵达终点前步伐踉跄，险些扑街，让身旁国安人员赶紧上前搀扶。事后还传出休克的这段糗事。卡特至少当年的支持度是比你高的。那如果你认为一个支持度比你高的人，因为在视察部队的时候昏倒，就是你嘲笑的对象的话，那你自己显然没有反省的能力。我们只是不想利用那件事情来嘲笑你超越自己的身体能力而已，但不代表你没有发生过类似的事情。反走过必留下痕迹，总统取笑他国元首，结果反被嘲讽一番。没有错。他数字最多209次，但是水掉。对，那为什么马英九这么重视国军？弄到最后，他的将领退役将领会有人讲说，国军、共军都是中国军。阿辉也袭来，阿扁也袭来，干我啷个样来讲？这是我觉得最难过的一件事情啊！因为马英九他在这个讨论的过程当中，他有跟那个下面的人说啊，他曾经在海军陆战队的66旅啊，在那个地方啊，跟400多位官兵共同吃饭，也在那个地方过夜嘛啊。各位知道海军陆战队66旅最后最近发生什么事吗？正副连长，因为副连长他的精神状况不太稳定，所以到国军的北投医院，也就是专门看身心这个精神科，那么可能要申请看有没有机会退伍啊，提前退伍。就没想到他去把教单撸给连长的时候，换连长受不了了，然后呢快几乎快崩溃了，还传出闹药寻短的这个相关的新闻了、啊。那更不要讲海军陆战队的66旅、99旅等等啊，最近连续有好几位的这个军官。不幸啊，因为分别因为压力跟其他因素啊而自杀这样子啊，这个为什么这样讲呢？你不要忘记啊，洪仲丘是怎么回事啊？台湾为什么现在没有军法？为什么台湾现在没有因为判军法审判然后关在军监？不就因为洪仲丘的冤案吗？不就因为马上有个马上再过一两个礼拜就要退伍的一个弟兄活活被你操死吗？那因为被这个军事管制不当，所以造成国军里面乱七八糟吗？那刚刚讲到说有退休的这些将领，对不对？到对岸去把酒言欢，后来国军、共军都是中国军啊，国军就是国军。国军最近我们大家在讲这个文革50年的时候，都会讲到蒋介石的反攻复国计划叫做国光计划。当时是因为823炮战的时候，对面打了40几万发这个炮弹过来打我金门啊，所以才有这个反攻复国的国光计划。这个马英九都说，现任的总统希望以后的总统能够根据现任的总统所搭的桥走，你怎么没有根据蒋经国跟蒋介石搭的桥叫做反共来走呢？啊，那么除此之外，更不要忘记啊，身为三军统帅，我不知道海军出身的马英九，他对军人好像有一种畏惧，他对军人好像很奇怪有一种距离。那么为什么这样讲呢？他又用冷冰冰的数字在说有200多次到军中的这个机那个等于说去巡视。可你知道吗？他当第一任总统的时候，汉光演习三军统帅他是不去的。很多的将领对马英九是存疑的，你知道吗？马英九甚至于要裁掉所谓的海军陆战队，后来因为被抗议了以后呢，才说啊不是的，是不是要裁掉了，而是要缩编。他甚至于把这几天在炒新闻沸沸扬扬的天堂路，那个走过鹅卵石的天堂路，因为我也走过，他竟然要把海军陆战队的这个2栖征收大队的这个走过天堂路的这些蛙人，要去跟陆军的海龙蛙兵把两个不同军种东西混在一起并在一起。这是我们的统帅啊，只要战力强的，马英九很奇怪，因为他认为就现在不要打仗。救灾很重要，你应该去强化我们的消防跟救灾，他却说拿军队来救灾，
军队救灾只是协助的，作战还是第一要务啊。所以从这个种种来看起来啊，刚刚明显讲是不公平，对我不公平，为什么呢？马英九只要做对的，我一样不吝对他赞美跟掌声，为什么呢？他在有关于我们肯亚的诈欺案被遣返的时候，他第一个跳出来讲啊，说我们应该怎么样捍卫啊，跟陆委会，我记得我在我们节目里面好几次讲啊。这时候我们总统跟我们站在，我们是一致的。是在广大兴案的时候，我记得我们节目还弄到很晚。广大兴案的时候，他也是站出来，在那时候的外交部长林良乐跟菲律宾的那个代表，我们简直成为人家的等于说发言人啊，你知道吗？那时候站出来，我们要挥军，我们到哪里去演习？我也跟他拍拍啊，这样做是应该的。谁说我没有说马英九是对的？谁说我没有说马英九是好的？只要他做的是福国利民，对台湾老百姓是长治久安的。但是有关于马英九荒唐荒谬的行为，尤其是到现在都剩两天要下台了，他自己还自我感觉良好到这种程度，我没有办法接受我的总统讲出一个笑话，让全世界人笑翻，笑到肚子痛，说鹿茸是鹿耳朵里面的毛，你叫我怎么面对所有全世界的人，告诉我们，指责我们说，哎，你的总统怎么会要这样讲话？又不是愚人节笑话呢？马英九一党都没好了，一重视国防了哈，啊，一讲这个两岸关系一雄厚，像我们就可以问一个问题了。今天有一个新闻出来，前几天中国在东南沿海已经进行一个所谓的立体登陆突袭诶演习，什么登陆诶，什么这个直升机诶，两栖诶，全部都过来。那我就请教一下，哎，明显，马英九说他跟中国关系那么好，又那么重视国防。那请教一下，为什么中国对台湾的飞弹不但没有撤，还一再的增加？总统选出来的，他还给我们来一个演习。马英九真的是对台湾国防做到他定做的任务吗？希望大家评论马英九跟后盖评论蔡英文使用同一套标准。如果是这样，同一套标准就没有问题哦，这是放诸四海皆准的标准哦。那我觉得国防部包括国军哦，一直始终是台湾稳定的力量。过去放到救灾是一样，你八八风灾，包括今年台南的地震，只要国军出现，就是一个稳定力量，稳定人心的力量嘛。毕竟过去马政府的八年的设定的机制就是这样，两岸稳定之后，你就减少战争的风险嘛。那国军平时可以投入救灾嘛？他都当然作战训练还是在维持啊。那这一部分是没有问题的嘛？所以马政府这一部分虽然两岸和维持稳定之后，他对美的军事采购这些还是有持续住嘛？所以那个就说。国防预算还是有持续在编列嘛，那这部分只是说要降低两岸稳定之后降低战争的风险嘛，这是大的一个机制设计嘛。那在军队这一部分，我必须要讲，过去扁政府八年执政了，总共升了730位将军嘛，那马政府升了471位嘛，军中风气在过去扁政府八年执政卖官买官这个风气确实很多传闻啊，也有人被起诉嘛，马政府确实升了将军确实比较少嘛，军中风气确实有改善，我觉得这部分也是该给马政府肯定啦、啊。我必须佩服你，真的讲得出来。曹新兄，我刚问他说，为什么马英九说台湾跟中国关系两岸和平他最好？我问你说为什么飞弹不但没有减少还增加？你跟我讲到将军升将军去，好，你刚刚讲马英九持续编国防预算，他当然要编啊。重点不是他有没有编，重点是他有没有按照他的竞选承诺编。我们来看一下，2009年他28年上来第一次他说3%，从此以后他承诺的3%一路掉。2.98、2.69、2.7、2.7、2.45、2.13，好像在给中国送大礼。最后一年弄到最低2.09，不，这个数目字，这不是我们编出来嘛？但是，哎、欸，长军兄，我们刚问的问题他都没回答。如果两岸关系和平最好，为什么中国对台湾的飞弹不但没有减，而且还增加？这难道是马英九给台湾人民的福利吗？当然我们看看中国军费哈，你刚才谈了中国军演，中国的军费在过去几年都是一直在增加的，这个美国的一些智库报告都在指出来，而且是很多年都是以两位数10%的速度增长，而中国的军费又不透明，而中国军费增加很大程度都威胁台湾。刚才这个李明贤先谈的哈，说这个马英九每年都编列了预算，你提到是编列了预算，但你回避了重要一个问题，他的预算每年下降。刚才那个图表很清楚啊，是从3%最后2.几，这差不多2%了，一路下降，你每一年都没有上升啊，每一年都下降。那今天面对中国军费增加，台湾就是军费下降，那你这不是等于投降吗？台湾怎么有个强大的国防？美国想保卫台湾，希望台湾至少能够
能够自己维持几天，美国才能援助。那你自己这个军事预算不断的下降，你说编制了它不断下降，削减台湾国军这个实力，这什么意思啊？第二个，我们看看，没有敌我意识，没有敌我意识。其实过去有三个增加的，科研、教育还有社服预算，其实都增加的。我们在谈的是军费，我们谈的是军费。你看，你又谈的整体的部分，其实必须综合考量。那你又谈给我谈茶水的增加，那你不是我们谈军费？这不茶水哦，教育军费增加很重要哦。军费很重要，是我们的武器，我们的军队。另外一个很重要，没有敌我意识吗？今天我们看看，国民党退休的将领一窝蜂的跑到中国去。跟共产党那个打败了国民党，把国民党赶到台湾那些解放军那些屠杀的屠夫们，杀害中国人那些共产党屠夫们一起喝中国茅台，说什么我们又是一家人了，怎么跟共产党一家人了？共产党不仅把国民党打到台湾，而且是把中国变成一个专制的国家，这有吗？包括你说吧，连战吗？连战是你国民党荣誉主席吧，跑到共产党的阅兵台上来检阅那个打败了国民党来杀害中国人的，今天用飞弹瞄准台湾的，等于是给共产党的军队助威，这是什么国民党党主席？那你们不是要处分吗？到现在处分了吗？马英九马上就下台了，处分了吗？洪秀柱处分了吗？都没有吗？连战还在做他的那个国民党的核心人物吗？再一个，我们不断到台湾看到国民党军中的一些重要的一些个将校军官成为共产党共谍，为什么成为共产党间谍贱民？因为你没有敌我意识嘛，你们都跑到中国去一封，你们是一家人了吗？跟共产党两岸一家亲，不是跟中国人两岸一家亲。所以这边就有问题。另外一个很重要，就是马英九，我最不可原谅的，中国民运人士一人最痛恨的，就是共产党屠杀了中国学生那个六四周年纪念日前几年，马英九发表讲话、发表文章，歌颂中国政府。你什么时候歌颂我们的愤怒？可是你选在那个杀害孩子的周年日来歌颂中国政府，这是是可忍孰不可忍的事情。说今天在他的领导下，怎么可能有军费的增加？怎么可以有敌我意识的增强？说台湾从这个意义上说，马英九就是已经在投向中国了，已经变成中国的一个特首，根本不是一个民选的总统。是，哎，明显，马英九在投向中国吗？我觉得这部分曹老师一直讲，讲了好几天了。中华民国台湾选出来就是用选票选出来，你说他是特首，我觉得批评他的政策可以啦。我刚已经解释过，很多军费减少，因为总预算会有排挤嘛。社福这边已经占了很台湾最大的一个预算的支出，还有教育预算、科研预算这一部分，确实会到排挤到国防部的预算嘛。可是相关的对美的采购军事这部分并没有减少啊。我想民党执政之后也会遇到这个问题，因为社福预算这些你确实会受到排挤嘛。所以整个总预算你会必须做平衡。潘先生，哎，是用样。咱大概最后问他一个问题，其实很关键的。马英九搞到我们的国军没有敌我意识，结果他说我最爱国，我最重视国军，安尼干没通？不啦，明显伊本地人就怕讲诶，就是讲一切事情就是讲马英九你家己挑起来，你莫名其妙去跟人家讲说，你讲迄卡特哦，甲因咧哦，别安尼照照甲家己昏昏倒啦。所以我刚看民视这样子，如果民视莫名其妙弄一个骗子，大家觉得啊，你来对马英九安尼？就你马英九自己乱搞，都乱讲话，人家说啊，姑卖笑逼我喂了，你马龙中赶快了。所以前面他就认为说，我哪有无能，他很不服气，对不对？我们前面他谈了很多，他拿数据出来讲，最重要的民众的感觉就是这么简单，就是讲台湾经济上歹的时候，你马英九三年弄你的这个总统，所以大家会觉得，那就是你就是遐人阿歹啊！啊，你说今天特别讲说，你看我对国军最重视啊。一般的评论就会讲说，你大王爷啊，都你的引来，你被当来对挥刀给想这啊。然后军人本来是最忠于国家的，到最后为什么那么多的将领跑到中国去？就是你干了这八年以后，你的政策，你的两岸的一个政策，让我们的那一些过去在打共匪的人都觉得说，不安了哈，这样、共军跟国军哦，隆中一家亲。所以为什么他任内会让本来最应该捍卫自己国家的部队？而且过去跟共匪在短兵相接的人都会觉得这个界限全部都没有了。马英九也可以讲啊，这就是政绩啊，国共之间、真的很和平啊，没有打、没有战争啊，都化解了整个那个一笑泯恩仇了。甚至啊，你把它想想看你这几年数字，如果要讲数字的话，马英九吼都要2000，都要开始告一二零到2012年这样子，他执政的这段期间。
因公死亡的死了那么多了，真正作战死亡的五个。对，陈其忠，我也觉得怪呀、啊。是，所以你当然会不服气啊。是，我跟你说，沿着你的怪说一下，刚才李明先生特别强调，那个马英九是我们中华民国选出的总统，和中国大陆比较，和共产党当然不一样。你不能用共产党的标准来衡量马英九嘛？如果那样衡量的话，你标准叫什么？我是用台湾民主的标准，我不是用共产党的标准。好，那我们就按照台湾民主的标准，马英九什么时候见到共产党的官员，敢承认？敢宣称我是台湾人民选出来总统，他一次没有啊。他见到马习会，自己称马先生，这马习会和共产党独裁者，见到中国那个陈云林，国台办，中国有几个老百姓记住陈云林的名字？我们管他叫九品芝麻官，叫陈芝麻。马总统作为一个堂堂中华民国选出人民选出总统，见到陈芝麻，自己自贬为马先生，当过总统吗？而且我们再说个那个郝柏村，你国民党要角吧，郝龙斌的父亲吧，跑到中国去，共产党的地盘来唱中共的国歌。这什么敌我意识有吗？我们再看你们重要的一个立委，所以是不是可以用同一套标准去要求蔡英文呢、啊？那你再另外一个问题，我们再来谈。没有，这很重要的问题。两天之后他会变成台湾的总统。两天之后，你今天在讲我再说，没有新的总统，你只会带人家台湾的。不要吵。各位，来，我要补充一下的是，各位看到刚刚那个画面，他说他因为国军而成为真男人的时候，你们有没有觉得很不舒服？有没有觉得他自己讲？他是真男人的时候，那些国军也一定会说你像个男人，像个真男人吗？这八年我们都经常讲说马政府，我们用的是什么马金体制。他没有金普充在的时候，你觉得他像个男人吗？其实、我的结论就很简单了。我的结论就是说，讲马英九的时候大家不愿意讲，你去讲说我，你看、我对国军最好，国军让我变成一个真男人，大家开始讲嘛，我想要变安奈变真男人。对啊，你对国军到底建设你对呀，所以才会讲说啊，你承诺的3%这没搞，所以明显这一种角度啊，后年嘛，他自己讨骂啦。总统叫做三军统帅，我另外我也没看。你扯到最后两岸关系，你把敌我之间的意思全部都没了，他可以有不同的讲法，但是当一个三军统帅，你做过的承诺。检验你刚刚好而已嘛，明显安定嘛。对啊，民众搞不会调高伊的国军迄个国防部的预算到3%。就等着看嘛。那就是检讲伊家己讲过的话，讲你若做未到，卖操蛋。啊，若做未到，剩两工啊，就点点就好嘛。好，来，咱这边先点点，先休一下，后段再阁继续，多谢。前总统陈水扁收到520总统就职国宴邀请函，但却没被邀请出席白天的就职庆祝大会，外界揣测四起。其实民进党可能不太希望被邀请人会来参加了，他认为也对党内的不同的声音有一些交代，就是说经过平衡再平衡，然后发出这个邀请函。民进党包括小英总统会希望他在国宴场合成为焦点吗？邀请历任总统、那副总统来参加这个新任总统就职活动，那这个都是惯例。那邀请的作业啊，我们长久以来都是由就职典礼筹备委员会，那依照惯例还有这些相关规定来办理。新政府以惯例轻轻带过，但陈前总统如果真的要去国宴，台中监狱丑话说在前头。我们认定这个国宴活动是与医疗无关的、我们有善意去提醒他不要去参加这个活动。陈前总统可能会担心又被似乎被炒作，然后他有先婉拒。陈前总统去不去国宴，最后的决定还要跟医疗团队讨论，但外传其实有一场活动他不想错过。以陈前总统照片为底，这是陈水扁一手创办的凯达格兰基金会11周年感恩餐会，6月4号即将在台北举办。陈水扁的儿子陈志忠在脸书透露，将邀请高雄市长陈菊出席。根据了解，陈水扁出席意愿颇高，想把付出的第一次献给阿扁们。我们请教一下哈，水弟，请阿扁是不是有个医疗团队？对，那为什么是由中间的典狱长出来说他不是医疗活动？他是根据什么来讲这些？问题就在这个地方啊！这个如果按照台中监狱的这个说法呢，请问你到底是希望陈水扁的病情变好还是变差？为什么这样讲？他是因为他的病情变差，有生命的危险，所以最后在马英九一直强调让他保外就医，就等于放了嘛，对不对？这种声中啊，在社会的压力之下呢，在舆论的这个压力之下呢，让陈水扁这个保外就医。
可问题是，我们不是因为让他保外就医，就是希望他变好吗？不是这样吗？然后这次医疗团队评估，他如果参加类似的活动，可以让他的病情变好，不是好事吗？不是他保外就医的最重要的这个根本吗？为什么会讲？其实我今天耿耿于怀啊！我今天看所有的报纸跟媒体，我最耿耿于怀是台中这个监狱。我不知道黄典狱长是不是真的有讲过这句话。他前面讲的这个官样文章，我都可以理解啊，因为站在你的立场上，你讲说不可以去从事跟保外就医、医疗没关系的话呢，这个都是官话啊，这个我都可以理解你的立场、你的处境，这个我就无所谓。可最后突然间冒出一句话说，台中监狱的房间还在那里等着。这是什么意思？这句话是什么意思？是在恐吓？是在威胁？是在怎么样吗？为什么你要讲这个话？还有就是，如果真的是黄典狱长你讲出来的，那我个人觉得莫怪，莫怪连罗英雪都必须到中国大陆那个没有人权、没有法治的国家去考察狱政了。为什么？你对陈水扁这个前任的总统了，卸任总统、卸任元首，你都是这种态度？你对其他的囚犯会是什么样的态度？你知道吗？我请教一下，明显。阿扁也做六年多，你们到现在还有必要消费阿扁吗？阿德玛哈，阿扁啊，2013重新申请加入民进党的席，蔡英文那种东主席嘛，一公开共轨，扁家必须要争取社会的认同，重新让社会接纳他。不，伊申请我做台北市都无注意，我准嘞。对，阿伯那是五月嘛，全代会正常蔡英文出来讲的嘛，恁通过那是八月的事嘛。啊，差三个月嘛，蔡英文总安尼公开讲过，2013年五月，啊，无你调上新闻，伊就是安尼公开讲嘛。啊，过几年，芝麻敢有迄落，敢有重新贬价，搞芝麻两三年有得欠过无？没有嘛。啊，所以有没有争取社会认同？啊，这属实嘛。芝麻大家讲咧讨论讲邀请安是马政府给，啊是迄落是迄落蔡英文政府给，其实两边有讨论啦。啊，整个邀请安。廖锦贵有看过啦，所以廖锦贵同意的嘛，伊是520筹备小组的副召集人啦。啊，不过这嘛争论邀请函谁给，不是重点。第一嘞，因为国宴是至少是蔡英文当主人嘛，蔡英文是不是民进党现在新政府是不是要对外宣誓，就是要邀请他去？第二个，就是你邀请他去，是不是替阿扁的价值背书？民党要讲清楚说明白嘛，就是讲你们过去阿扁没有道歉的情况底下，民党要不要替阿扁的台埔这一些道？背书嘛，是民党要说清楚。其实我们今天不是在讨论阿扁到底为什么坐牢，还有他的程序正义等等，我们不想讨论。理由很简单，这个事情之后一定还会再好好的讨论。但是我们来看一下哈，刚给各位看了马总统八年施政台湾智库民调，右边是他的表现，我们来看一下左边哦。左边有一句话，问题是马卸任后以后的官司要怎么处理？我们来看一下。高达68.6%说应该严查到底，20%不到说不应追究。像我请教一下曹新兄，他们现在就是咬定阿扁你是贪污犯，你是这个犯那个犯，所以你今天如果怎么样，那就是你们全部倒霉。这样的一个态度，是不是要让台湾蓝绿继续斗下去，然后社会永远不安宁，这样国民党就爽？刚才李明先生特别强调，这还在用陈水扁贪腐哈。今天我们说陈水扁是不是贪腐，我们不知道。但是你这个案子用政治干预司法，把这个案子变得面目皆非，完全变成一个政治干预司法的案子，完全没有程序正义。而在美国的法律的话，这个案子是取消的。你没临时换法官，对不对？你得找这个通缉犯做伪证，然后你就完全总统亲自干预司法。什么符合人民的期待等等，这完全违背程序正义的，这案子应该取消的。今天我们说最关键是法治的原则就是程序正义。今天你说这个贪腐这个问题最能煽动大众情绪，一贪腐了，像中国文化大革命现在50周年，说什么刘少奇你走资派你贪腐，马上全国愤怒，红卫兵造反。今天我们必须要从法治的角度来看待，违反程序正义这个案子就不能存在。说今天你说出哪一个案子违反程序正义啊？那我就跟你说，现在案子有4个案子是定验的。好，那我跟你说一个好不好？你听我讲完。那龙潭案已经定案了，对不对？龙潭案前一天，马英九宴请大法官，宴请司法院长，然后说不要
背离人民的期待，是这是不是政治干预司法、嗯、然后第二天做出判决，这是明显的政治干预司法，就凭这一条，如果这个案子在美国就会取消的、嗯、今天蔡英文总统作为新政府邀请陈水扁夫妇参加这国宴，我认为是非常正确的决定、嗯、我让陈水扁一定参加这国宴，因为这国宴很多外国使节，有很多这个重要人物参加，那凸显了陈水扁这个案子在过去受到不公不义的对待，凸显国际社会更关心这个案子，也是蔡英文新总统必须要面对一个转型正义的第一个重要的问题。那个阿扁做了六年多的牢，再加上曹清刚所指出来的玉珍，我们难道不能说南立社会说我们希望阿扁只会过得更好、嗯、他要参加特别邀请，我们南立鼓掌建议他去，但为什么还会有这种说法？我认为哈，这是应该要建立制度哦，就说这个现在整个总统府的筹备小组，就说现在当然我希望说这个制度建立了以后，是前一任、下一任都应该要受邀参加就职典礼，我觉得这才有道理啊，对不对？就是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事情嘛。那你受邀之后，你要不要来，那是你决定的事情啊。是，就你知道这次这个当然因为马政府这边他完全否认。他就说什么，这不愿具名的总统府官员说，我们两次这个就职，就是2008跟2012，我们都没有邀请，怎么可能会这个现在邀请他？所以他否认说这次的函是他发的。好，没有关系。可是我认为说，第一个。你是破坏制度，你破坏制度了之后呢，像第二次2012，人是被你关起来的啊，人被你关起来了之后，你还对外讲这种话，所以我觉得说，今天我们看到这个调查说应严查到底哈，是真的应该严查到底、啊。马英九准备起来，因为哈很多人都在讲说，其实最关心我拄到上侪人甲我问的，就是讲啊，伊到底会去用关起来呗？这真的是我平常碰到最多问我的，我就说其实我个人认为啦哈。小英总统上任之后，他绝对不可能像马英九的动作这么的粗鲁，这么的邪恶，在第一个小时之内就立刻将陈水扁限制出境，所以他我们要求应严查到底，这是正确的，但是不会做得像他那么可恶。第一个，我会觉得如果今天是马英九的总统府发出来的，我要跟他拍拍手。我马台公，马英九你做得不错 啊，你都应该下一任总统嘛，你没破坏惯例嘛。啊，都阿有明显，我给他写就不爱回应你。啊，并且重新到民进党嘛，无疑是我们台北市的不去放行。我们都认为说，他重新入党，取了民进党，那对他来讲，背景嘛真好啊。同样的、啊，如果今天马总统是基于说，好啊，你的保外就医啊，你嘛是下一面一个总统啊，好，你来参加这个国宴哦，嗯，我这个基于人道立场嘛袂歹，啊，你过去嘛，这会总统嘛是下一嘛，所以我会觉得说，人是一个皮毛机啦。陈水扁总统、阿扁总统收到这个，他会不会去？那另外一个问题啦，搞不好他认为说，嗯、我要被起定的，给他偷了，给他进了刑，请问你干嘛卖？他没给，他去确实会变成一个焦点。